上好，欢迎来到永庆安澜2023德云社岳云鹏、孙越相声专场演出长沙站的现场。首先请欣赏相声《山娃娃》，表演者刘九如、孙九香。感谢啊，哎，谢谢各位的掌声鼓励。嗯，谢谢。这愣药现在不是愣药，感觉稍微场馆稍微冷了一点点。嗯，各位不是很热情。哎，这个感觉就对了嘛。嗯，老听人说长沙人民最热情。哦，第一次来长沙，说实话还是非常的激动的。你第几次来？第一次。你第一次来？是的。我怎么是第二次来呢？啊，是吗？我上个月14号来过一回，好像。我跟谁演的呀？上回？啊，上个月14号，有人来吗？哦，上个月你们也来过。哦，你没骗过去是吧？你们真有钱，你们。张云雷的票也买得起，岳云鹏的票你们也买得起，这个挺好啊。上个月确实来过啊，这个辫儿哥人家专长。我们作为助演，来到长沙，还在长沙玩了几天，对，很开心呀，这个岳麓书院呀，岳麓山呀，我们都去逛了逛。这回呢，岳哥也来了，岳云鹏、孙越、孙老师，人家的专长，我们这叫助演，都是助演。哎，对了，什么意思呢？什么意思？就是让人家演出之前呀，您各位还有找座的呀什么的，我们这个叫。破车别爱好道，赶紧演，赶紧下去。哦，啊，看看您这个各位朝这一坐，咱们就说了好几千人，我们也十分的紧张。你还紧张？因为什么呢？毕竟也是两个小演员。哎呦，拿我们哥俩来说吧，九字科的小演员，他比划的可是七呀，你那个。这个九字科的小演员，啊，这不是七吗？您注意这首。九字科的小演员，好家伙，您这心思还挺缜密的，你得注意细节，好不好？就是说呢，我们哥俩也干了十多年了，没有什么名气，是啊，啊，所以说您的热情留给岳云鹏老师，一会儿上来那小姑娘，我跟你说都疯了，啊，这前面这男同志可能没见过这个场景，真的经常是啊，岳云一抱就不行了啊，啊，岳云鹏底下小姑娘啊。嚼了呢，啊，这疼呢是吧，啊？很激动，很激动。拿我们哥俩来说吧，小演员，嗯，我叫刘九如，德云社的一个小学生，这儿可以鼓掌啊。不提醒他们老忘，你知道吗？这人要不要脸，鬼都害怕啊。说完我了，说说我身旁的这给，这个，注意一下你的用词。什么？这位给这位，摁瓷似的说是吧？这位，啊，这是我的好搭档啊，名字也非常的好听。我叫什么呀？叫孙九香。是我。哎，行了行了行了。哎呀，江山父老能容我，不食人间造孽钱。那你捂我嘴干什么呀？我想说这句，就是说呀，这个是好演员啊！您捧了知名人士，也不是我捧啊，也不是说因为我们哥俩好，嗯，我拍他马屁，没有这个意思。因为是往哪儿拍呢？你因为什么呢？嗯，我们哥俩在一块十多年了哦，真的，我来这个南方啊，嗯，这个来的少，去女方去的时间多是吧？什么话这叫什么话？那什么？南方时间少，就是说南方城市啊，嗯，真的啊，我们家是安徽人，哦，啊，我怎么为什么突然停顿了？你笑什么？我没笑啊。我们家是安徽人。他笑了吗？你为什么要笑？你要弑父是吗？确实是啊，我是
安徽人。好，跟人家比不了。怎么比不了呢？人家是一只北京人。什么叫一只啊？不是，我说您一直是北京人。我可不一直是吗？对呀。这有半截改的吗？那怎么没有啊？这哪有半截改的呀？您是哪人？你刚才是不是说过了？不是，您自己回答这个问题。北京吗？北京人。嗯，好比说咱哥俩搭档十多年了，嗯，哎，我回安徽了，嗯，你跟我一块儿去安徽，咱俩一块儿说相声，你把户口迁到安徽，您是不是就是新安徽人？我是不是有点疯了？我觉得大可不必吧。怎么呢？我干嘛要把北京户口挪安徽去呢？你们那儿有什么吸引我的吗？哎，有我呀。有你就没我了。不是，你怎么瞧不起安徽？不是瞧不起你，就是说嘛，人家不是啊，嗯，人家不是说这个父亲来这儿北京工作了，嗯，迁到北京来，不是，不是，人家最早就是在北京，坐地炮啊，哎，什么词汇这都是，就是说人地起根儿，哎，这叫什么话呢？地起根就是好几代，就是再往上倒，嗯，人就一直在这个区域生活，嗯，最早他们家属于北京猿人，啊，北京猿人跟咱长得稍微有点不太一样啊，嘴这样。行，哎，啊，敲胸的。不是你学这玩意儿学那么像干什么呀？您就是说您家呀确实了不起，而且北京人，嗯，有钱。又没有有钱，而且他们家满族。我不满族啊。他满族。我不满族。你满族。我不满族。你满族。我不满族。不是，我不是说你满族，嗯，我说你们家祖上满族。祖上也不满族啊，都是挣死工资的，谁满足啊？不是，就是我说你是满足，就是旗人啊，旗人。我这不咬我大腿吗？不是说让你旗人，是你说你在旗，在旗还得咬我呀？咬完这边咬这边吗？你是不是有毛病？不是我那意思，就是你跟我们，就是你，就是哎呀，你要说什么呀你？就是你品种。什么叫品种啊？就是我们去填表去了，填汉啊，你填满，那民族，对，哎，品种啊，就是人家是满族人，我满族人，对他满族人，我满足不了人，啊，你可以的，我不行，你努力努努力，这不是努力的事儿呢。不是你不要瞎说，这不谁想没想我说你满足过人，不是没有。不是说让你满足某一个人，让我满足4000多人。你们杀了我吧，给我来个痛快的。真的，你稍稍有点过分了，真的。您这话说的就是熊猫点外卖，怎么讲？损到家了，你真的。什么俏皮话，啊，就是说不是说你满族，就是你反正就是民族，对，民族，嗯，满族的人，满族的人，哎，很了不起。这有什么了不起的？而且他现在这个姓孙啊，嗯，这都属于后改的姓。这后改了，人原来不姓这个，原来姓什么呀？原来姓满族的姓啊。满族什么姓啊？啊，对吧？所以说人家后来改的。哎，后来我再问你的问题，哎，合作很长时间了，哎，一块说相声，哎，也挺有意思，哎，真的。你想我们哥俩来说，哎，你想怎么现在开自动屏蔽了是吧？你这2011年认识的，哎，现在都23，哎，干什么？问你话呢？我满族姓什么呀？对呀，所以说人家就是这样，什么很了不起，很了不起。我们哥俩，哎，你看我就指着人家了。你能听得懂我说的话吗？我到北京，然后人家帮助我，哎，我还得练习口音。哎，人家跟我说普通话应该是这样讲。你们家是有什么遗传病史吗？你这。怎么回事？你说什么？说着说着不理人了，怎么？什么不理人？这问你呢，我满族姓什么呀？对呀，对吧？所以说人家就对，就原来不姓孙吗？对，原来姓什么呀？就是说说相声就是这样，两个人朝这一站，有时候谁受累给我打120。什么？我想吸会儿氧，我现在不是哪有问题吗？不是问你问题呢？是问什么？我姓什么？你姓什么？你问我。你是不是有点毛病啊？不，你说，你说谁正常人？30多岁了，我姓什么？今年是哪一年？怎么你失忆了？我是谁？
不是这个人，不是我说你问你，我满族姓。你原来肯定不是姓孙，后来改的嘛。就问你原来姓什么呀？原来姓满族的姓啊。哎呦，我这跟你聊天那么费劲呢，怎么？对呀。我满族姓什么呀？哎呀，真是谁要会捧哏，谁替他一下行不行？这谁要会逗哏，替他一下行不行？真的，我跟他聊天好累，这个人。谁累？所问非所答，你发现了吗？你哪来的脸说这话呀？你呢？不是就是满族的姓吗？什么？能听得懂我说的话吗？就是那个吗？哪一个？啊、爱新觉罗。那黄姓那。人家很了不起。那皇室的那姓。姓爱新觉罗。我不姓爱新觉罗、啊。很了不起啊。我不姓爱新觉罗。你这个人嘴好碎呀、啊、真的是。就是说他姓爱新觉罗。我不姓爱新觉罗。那他姓那个姓那个。姓哪个？钮钴禄。钮钴禄。啊，这是一个满族的姓。钮钴禄啊，满族那钮呼噜那个，对，钮呼噜，钮和珅嘛，钮呼噜，钮呼噜啊，钮呼噜，我不是，你说是，我凭什么？你说是就完了，对不对？不是，再说一个，你说是好不好？你要不就姓钮呼噜吧，行吗？你就知道俩呀、啊，平时不看个清宫剧什么的？对他姓那个，我姓哪个呀？对，对对对对，就那个，就那个，对，哪个？对 对, 对，就那个嘛。哪个？对，听三遍还没听出来。那个，对，那个，那个，对对，就那个，就那个。哪个？叶赫那拉氏。你说话，你拐什么弯啊你了？最近跟长沙人交流来着。那长沙人是这么说话吗？是吗？你看长沙人都承认了，他也可能不是长沙人，听口音就是东北的。是是是是是，可不咋的。就是说嘛，人家这个耶赫那拉氏，耶赫那拉氏，那拉氏，耶赫那拉吗？那赫那拉，对，耶赫那拉，那边走大者，耶赫那拉哪儿拉啊？疑问句，疑问句，你爱哪儿拉、哪儿拉去？就是说嘛，了不起，人家满族人祖上给留下来多少钱呀？真的啊，一家子为官作宦，没有啊，只有为官的，没有作宦的。不是，就是原来，原来也没有作宦的，就是官宦，官宦吗？这是一个词汇，官宦可以。哎，对了，官宦子弟，当然到了他父亲这一辈啊，不做官了，光为宦了。从商了吗？从商了吗？做大买卖，买卖人，真的了不起啊！嗯啊，买卖人，买卖人，主要是两个工作，哪俩？买人和卖人啊！我爸人贩子是吧？买卖人嘛，买卖人口啊！你这是？那是做生意的，做生意的、嗯、啊，在北京的通里弗尼亚州那边做买卖，这听那么洋气吗？什么呢？通里弗尼亚州啊，有一个那叫就叫通州。啊，我就记得人那个名字都是简称啊。没有，这就是全称，全称叫通州区。通州啊，在那儿做买卖，真的，咱不玩笑来说啊，嗯、他父亲在那儿做买卖都封过一个外号，什么外号啊？哎，叫孙半城。孙半城了得吗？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孙半城啊。对，问的就是这句什么意思。就是孙半城，就是好比说这儿现在就是一个这个微缩的通州。这是微缩的通州。哎，这个剧场现在咱就说了、啊、这就是一个微缩的通州了。嗯、啊、哎，打这儿一刀劈开了。嗯，这边一刀劈开了。嗯、哎、后边要有人稍微闪开点啊。哎，打这儿一刀劈开了。这边一半嗯都是你爸爸。你听。哎。哎，你看了吗？了不起啊，了不起，孙半城啊，哎哎，孙半城，哎，先生，一半，先生，都是您，您冷静，冷静，听我讲两句。我不想听，我不冲两句。这边一半都是你爷爷，鼓掌的都是你祖宗。讨厌这个人，讨厌，占便宜的。那么我要那么多爸爸干什么呢？我这不是这边，不是说这边都是你爸爸，这边一半的奶奶不是一半的，
这就这个城里边一半的买卖啊，都是你父亲的，都是我爸的，都是了了得嘛。哎呦，有的是钱呀啊！但是老话说得好，说什么呀？金无足赤啊，人无完人。哦，什么意思呀？什么意思？就是像他父亲这么有钱啊啊，有没有烦心事儿？有吗？也得有烦心事儿，都有烦心事儿。他父亲这一辈子唯一的烦心事儿什么？没儿子。对。你就想吧，有钱人最苦恼的这件事儿啊，无后啊，哎，对不对呀？哎，我爸没儿子。对呀，我是谁？什么叫你是谁呀？我哪来的？你别看我，这废话，你说的我不看你。不是，就是有你之前没儿子，这不废话吗？这怎么能是废话呢？别人家有哥哥有姐姐，你有吗？我没有。对不对呀？就他哥一个呀，这叫什么呀？独子。这犊子！你骂谁呢你？不是，我就说你就你这东北话骂人呢，这是。他们听不懂。我听得懂。你这个人事儿太多，是我事儿多。不是，我就说你是一个独子。不，咬什么牙？你说这话。不是，独子，独生子。对，他是一个独生子。有他之前多苦恼。而且他还属于老来得子，老来得子。你就想他父亲吧，91岁那年有的他，嚯，了不起呀、啊！太了不起了，老神仙呀、啊！真的啊，91啊，没有啊，那多51岁的时候有的他、啊，你说没他之前多苦恼？有一天在前院书房闷闷不乐，仰、啊、天长叹，天哪天！人家是怎么了，我是怎么了，想我孙这一辈子修桥补路竟是善举、啊、我怎么就发誓是 我爸的名儿怎么还一马赛克呢？什么马赛克？我爸叫孙这不是，我也不知道你父亲叫什么，就跳过就完了。 别那么跳过啊，不知道就是孙某某啊，想我孙某，这犯罪嫌疑人啊，这是什么？你不是说孙某某啊？想我孙某某，某某什么？你不是说没听说某某、啊？想我孙某某，这一辈子修桥补路，竟是善举呀。嗯，我怎么就乏嗣无后呢？哦，哪怕给我来个姑娘，嗯，哪怕给我来个京班都行啊。京班，我媳妇儿连哈士奇都没生过呀。你妈能生出哈士奇来啊？就是有点语无伦次了。一着急一难过，怎么着？花儿，这是哭了，这是尿了呀！哭了，哭了，这哭又哗哗呢吗？这泪如涌泉嘛，这量太大了啊！反正就是哭了，滋儿就哭了，这姿态挺远，你这，哭嚓就拉了，哭了哭了的，吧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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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嗯，掉了11滴眼泪。俩眼睛掉11滴眼泪，对，因为你爸爸有点大小眼儿，你知道吗？八大小眼啊，哭了。可巧让小丫鬟打这路过给瞧见了，她、哦、看见了啊，一听屋里有动静，一扒窗台儿，嗯、啊，把这丫鬟松鼠变的是吧？不，老不死的怎么了？怎么说话呢？这是心里话没说出来，这你给说出来了。老员外怎么了？啊，哎呦，我不免跑到后院报与安人知晓。安人就是你母亲呀、啊哦，我妈，你父亲自己。号称自己是员外啊，母亲得叫安人哦，不免跑到后院报与安人知晓。来到后院跟你妈一说，嗯，夫人呀，大事不好了，老爷在前院书房哭了。嗯，你妈一听，怎么哭了呢？刚才我回来的时候还好好的呢，这老不死的又想起什么来了？什么话呢？这来人啊，来了四个小丫鬟哦，要没有这四个小丫鬟、啊，你妈都到不了前院。我妈身子沉，没有腿，没有。没有腿，四个人抬着你妈放一平板上，你妈这个女人很要强，她自己往前滑，啊，手上有一个胶皮手套往前滑。有人滑高兴了还唱两句：“流浪的人在想念你。”这一幕似曾相识，我那。就是往前滑嘛。没，我妈有腿，有腿，嗯，有腿。啊，后来就有腿了，啊，这腿有后长出来了吗？不是，装的假腿吗？好木头紫檀的，没事拿着盘腿，有盘大腿玩的吗？这啊，真腿有一条真的，还一条假的。不是，前腿都是真的，后腿假的。我妈四条腿，
那你说几条真的几条假的？两条真的四条假，这没有假的这里边。你妈六条腿。你妈六条腿。你妈是蜘蛛。蜘蛛八条腿。蜘蛛六条腿。蜘蛛八条腿。蜘蛛六条腿。八条腿。六条。八条。几条？咱们说的是一种生物吗？他妈一百条腿出门太不方便了，穿鞋穿四个钟头。不是，就是反正就是你妈是一个残疾的蜘蛛，啊！我妈都当蜘蛛了，还弄一残疾蜘蛛呢？她只有六条腿吗？没听说过，就两条真腿啊！两条真腿，为什么得让小丫鬟搀着呀？嗯，要这派头。派头。四个小丫鬟搀着你母亲到了前院书房，一看你父亲正哭着呢，啊，得问他几句呀。问问。我说老袁，嗯，老袁，老袁那是王八，怎么说？老袁外，我说老袁外，咱 speak Chinese 行不行？我说，为什么哭啊？啊，你父亲一看你母亲来了，得问他两句呀。哦，就是因为他没生过孩子呀。嗯，对不对呀？我说鹌鹑呐，鹌鹑，鹌鹑，就叫你母亲嘛，安人啊。我说印第安人，印第安人，你妈当时就急了，叭叭叭叭叭叭叭啊！说什么来什么，他脑袋上鸡毛也拔下来，我囊死你哦！我妈喜欢 cosplay 是吗？啊，那怎么说？就安人，安人呢？安人，我来问你，我把你取出来多少年了？我妈是存款，不是啊，取出来从他们家嘛，取进了。我把你取进我的洞中，洞中，妖精是吗？府，我把你取进我的洞府，这不一样吗？这洞府说烦死了，就府中。哎呀，我把我你取进我的府中多少年了？你妈想了一想，哦，这还是印第安人啊！奴家掐指一算，啊，余有三千余年，这就是妖精呢。多少年？三十余年。三十多年，三十多年给我生下一儿，养下一女。这什么相儿啊？这都是无儿无女，我要你何用啊？哦，一句话给你妈着恼了，这还不急吗？没生过孩子，嗯，就怕谁提孩子。街坊四邻坐那儿聊天，谁一提谁家孩子长得真好看，你妈扭身就走。我爱听这。今天指着鼻子问，受得了受不了？嗯，当时就急了，这是别老来这啊！你舅舅扯着树枝就来了啊！你家的印第安人，手里边标枪啊，脸上画着油彩。就过来了，公公在世说我们不生，婆婆在世说我们不养，不生不养啊！你们老孙家的德行，甭看在你们家没养活，在娘家当姑娘的时候，我可没少养活。什么？小动物。那说话别大喘气，行不行？啊，想要孩子，你得求神拜佛，烧香拴娃娃去。拴娃娃。拴娃娃，嗯，就是到庙里边。抱一个泥娃娃回来，嗯，纯迷信是，但是那会儿他父母就信这个，啊，都信啊，去过了中国的四大名山，哪四大名山？去过普陀山，为我；去过两狼山，为我；去过鸭鸡山，为我；去过花果山，为猴。嗯，花果山干嘛去？那是哪儿啊？京西妙峰山，京西的妙峰山呀，哎，妙峰山几儿开呀？四月初一呀。四月初一，嗯，他母亲三月中旬都开始捯饬了，这么早抢烧这头一炉啊！人都说头一炉是最灵的。哎，我妈是要火化去是吗？火化干嘛？那什么叫头一炉啊？大香炉头一炉吗？那叫头一炷，头一炷香啊！嗯，啊，虔诚吗？三月中旬就开始捯饬了，到这正日子，哎，坐着马车就到了山顶上了。哎呀，哎呦，一看大雄宝殿全都是人。嗯。母亲不高兴了，不开心了，脸夸嚓就掉地上了，能掉下去？掉脸了吗？嗯，我就说咱早点来吧。你看这全都是人，他父亲，没关系，夫人，瞧为夫的，敬山。啊？什么叫敬山呀？什么意思？就是山上一个闲杂人等都不要。嗯，这光有钱没势力都办不到。是，就看他父亲啊，嗯，站在这大雄宝殿的门口，就这一嗓子。嗯，闲人闪开了。嗯。我要净身了啊！不是，哎哎哎，刀下留人！啊，回去吧，回哪儿去？回家吧，没拴娃娃呢，用不着了。什么意思？没用啊？怎么呢？一点招都没有了，缺少了最重要的组件。
什么话这叫？废话，这净山干嘛呀？就让他们都走开呀、啊！刚才不是净山吗？对，我说的就是啊。您说的是净山，对不起，喊错了。闲人闪开了啊！我要净山，我要净山了。哎，啊！怎么老有这啊呀？您疼啊？疼？对呀、啊。哪儿疼啊？这心疼啊！心疼。净山得花多少钱呀、啊？就这一嗓子。偌大的大雄宝殿没有人了，没人了，就你母亲一个人，就一人，还有一个老和尚，老和尚出去，你妈也说，老和尚出去，出去，讨厌，那小和尚进来，小和尚，非得弄一和尚干嘛呀？敲磬啊，敲得让我爸敲了，你爸能会吗？不会，凑合敲吧，凑合敲吧，你父亲也准备好了，嗯，你母亲拿一个蒲团，老娘娘面前一跪，要祷教祷教，我妈是驴是吗？这还反刍呢，还祷教、啊。就是跟老娘娘说祷告啊，老娘们儿，老娘们儿，哎呀，大雷劈死你！说这话，我跟你说，老娘娘在上，嗯，小娘们在下，哎呦，愿您赐我一肚子子，你去河边甩去，不是就想多求吗？没有一肚子子，那多少？就一子啊！愿您赐我一子，一子，一子啊！我愿为您重修庙宇，再塑金身。嗯，来年给您盖一个大教堂。什么玩意儿？这个，啊，就盖教堂像话吗？虔诚嘛，虔诚嘛。磕头。哒哒哒！我妈这脑袋铜做的，这我说铜的了？这磕头当当的。不是，这是外边十八铜人正在练功呢。你给我等一会儿吧。嗯，娘娘庙啊，哪儿来的十八铜人？啊，就是巡演走到那儿了。啊，少林寺巡演到娘娘庙去。对对对，门口正练功呢、啊。嘿，啊，这不是你父亲敲磬呢吗？你别裹一块说。哎，磕完头，敲完磬，最关键一步了。嗯、啊，要拴娃娃了。开始拴了。哎，从袖口掏出一根红线绳来。嗯、啊，这得拴娃娃。开始拴呀、啊。哎，掏出一根红线绳，这得自己带啊。这不是人家不给你预备？这有点长了吧，朋友。我毛衣扯了。这个，掏出来要拴娃娃了。我妈西部牛仔，你知道吗？不是，她得找啊。生娃娃有这样的？娘娘庙里有很多娃娃呀，对不对？她得找一个合适的呀。那你拿着线绳跟这一呆，这么丑，就显得你母亲很呆的样子。就这样就不呆了吗？这样能稍微活动活动吗？一看娘娘怀里有一个娃娃，拴这个不能拴，怎么呢？不能拴，没有理由。不是，怕套着老娘娘。瞄准点啊！你这玩意儿哪有准的些呀？一看地上有几个娃娃，拴这个不能拴，这又怎么了？淘气不好养活。哦，找吧，找来找去，找去找来。啊，一掀这桌围子，底下有三个娃娃。哦，有你，有我，有岳云鹏，岳云鹏，有栾云平。哎，我跟这俩人在一块儿呢。啊，你妈一看，这个不好。嗯，这个长得太丑。岳云鹏。这是他说的啊！我这不是我这是排除法吗？这个不行，这个，这个太瘦。栾云平，哎呀，这个孩子好，就是我了。哎呀，长得真漂亮啊！你看看，哎，把你抱起来，嗯，拿红线拴脖子，拴脖子，这要了命了！嗨，哎，哎，哎，多大仇啊！这是。拴脖子吗？没，有拴脖子的吗？拴哪儿啊？拴腰啊！你妈没找着你腰在哪儿？他就找着我脖子了是吧？啊，找最细的地方吗？最那脚脖子行不行？哎，拴完了，拿红布一包，抱着你还真就回家了。回去了，你还真别说啊！哎，回去之后 啊，真是身怀有孕。哎呦，肚子一天比一天大啊，一天比一天大。哎呀，哎呦，咱就这么说吧啊，有高处的东西，你妈都不敢够了。为什么呀？怕把你撑着。哎呀，矮处的东西不敢捡。怎么呢？怕把你窝着。哦，后边有人叫都不敢回头。这个怕把你扭着。呵，咱就这么说吧啊，就你妈有个屁都不敢放。怎么呢？怕你顺气跑喽。我去你的吧。